最近全红婵因为代言某个品牌衣服的事情遭到群嘲，引起非常大的争论。起因是前段时间全红婵和国家跳水队其他的队员一起拍摄赞助商的衣服广告，然而因为造型包括各方面的妆容都比较一般，甚至被粉丝吐槽为土气，在网络上引起非常大的关注。一方面品牌方遭到嘲笑，另外一方面很多粉丝为全红婵感到不值得，认为这次的合作是降低她的身价，降低她的地位。随着事情不断发酵之后，对于大家来说自然都很期待国家跳水队到底会怎么样回应，而全红婵本人又是如何看待这个事情的。在大家的关注之下，最近国家跳水队和全红婵传来最新动态和决定。据媒体报道，接下来在2023年11月22号到12月3号，武汉将会举办全国跳水锦标赛暨巴黎奥运会多哈世锦赛的选拔赛。随着这次的赛事即将到来，根据媒体的报道，最近遭受争议的全红婵做出最新的决定，将会跟随队伍到武汉参加本次比赛。到时候他将会参与两个项目的角逐，分别是单人十米台的跳水比赛以及双人十米台的跳水比赛。这是他的传统强项，红姐将会参与两个项目的角逐，并且向明年的巴黎奥运会发起冲击，同时为明年世锦赛争夺参赛的门票。从目前来看，很明显即便遭受这样的争议，但全红婵并不会特别在意，他还是希望用成绩来证明自己。这次接连参加两个项目就已经算是正式向外界表态，作为运动员就应该用实力用成绩证明自己的强项。至于其他的事情，越是回应越多就越容易遭受纷争。毕竟这次全红婵遭遇群嘲还有个比较特殊的点，就是她代言的品牌是中国跳水队的合作商。如果她跳出来回应，进而对品牌造成任何的伤害，后续对于中国跳水队会造成很多的影响。毕竟失去品牌方的支持，国家队的经费就会出现紧张，没有足够的经费，及中国跳水队就很难给到这些运动员足够好的保障。因此对于全红婵而言，针对这件事情最好的处理方法就是选择不回应，让热度逐渐冷却下去，后续大家注意力自然会分散，不再放在这个事情上，让这件事情的影响降到最低。所以对于大家来说，没有必要抓着这个点不放。再者说了，全红毕竟婵本身不是大明星，没有拥有非常靓丽的面容，她只是个很可爱的中国运动员。大家如果喜欢她、欣赏她，更应该去支持她在赛场上的表现，而不应该过度关注，甚至是炒作所谓的代言问题，到头来对于全红婵的事业发展没有半点好处。